了增强东西文化艺术的交流，促进世界和平，我们全球艺术家联盟邀请了世界著名钢琴家殷承宗、著名的京剧演员齐淑芳、世界最杰出的迈克杰克逊模仿演员王杰克、获世界魔术大奖赛冠军的吴淑雄、著名中国国家大剧院的总导演周明夫等。我们还汇集了世界各地的华人艺术团体的优秀节目，以网络的形式向全球演播展示他们的才华，宣传高尚情操与和平的理念。精彩节目别彩纷呈，敬请收看。大家好，我们即将告别2023年金兔，迎来2024年青龙。我们用音乐、用歌声、用舞蹈、用相声和烟花来告别2023年，迎接2024年的到来。欢迎收看由全球艺术家联盟、美国环宇电视等媒体联合主办的2024年大型元旦及新年联欢晚会。今晚我们有正浓强大的嘉宾和表演者，他们将为您带来欢笑，让您开怀大笑。无论您是在家观看还是在时代广场，欢迎收看我们的晚会节目。我们希望您享受这个特别的夜晚，并度过这个健康快乐的新年。当我们倒计时到午夜时，请继续关注我们的节目，希望我们的节目带给您惊喜和乐趣。这是个辞旧迎新的元旦晚会节目，祝您新年新气象，新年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我是主持人杨建平 Bill Angst，我在这里给世界各地的华人、华侨朋友们问好，祝观众朋友们阖家团圆，身体健康，新年快乐，万事如意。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来到2024年大型网络元旦新年晚会的现场。我是今晚的主持人任姿玲 Jenny 任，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朋友们，这次由全球艺术家联盟、美国环宇电视等共同主办的2024年大型网络元旦新年联欢晚会马上就要开始了，让我们一起来欣赏来自各界的艺术家们为我们奉献的一台精彩的艺术盛宴吧。首先请大家欣赏由北美知名二胡演奏家美弦 Julia 及其学生为大家带来的二胡演奏《新年快乐》。北美 Hola Dance Crew 舞蹈学校的青少年舞蹈队带来的New Rules。 纽约 Lily Chen 新月古筝一队演奏的盛世国乐。北美历城艺术学校学生为大家表演的 Bloom Bloom Shock Shock。 著名的北美武术学校张景鹏老师及学生带来的舞狮表演。国际知名舞蹈家梁坤田老师的舞蹈《相遇》。
you want me?
接下来要带来的是一个中国绝活——寒灯演唱。寒灯演唱是一种高难度的演唱技艺，演员在演唱的时候，口中要含着一根竹竿，在竹竿上放着一副架子，架子上点燃起彩色的蜡烛。演员在演唱的时候，不但要做到蜡烛灯不倒不灭，而且还要字正腔圆，这就是寒灯演唱的绝妙之处。接下来，请欣赏由著名艺术家白雪老师带来的中国绝活《寒灯演唱北国之春》。